在今年的五一小长假 Music Radio 音乐新势力活动在梅龙镇广场内盛大举行，三天五位人气歌手轮番登场，让大家畅享零距离的城市音乐会。五月一日，作为上海歌坛的实力唱将罗中旭压轴登场，幸福觉醒、念想、幸福宣言等好听的歌曲也是在现场一一唱响。伸出你的手虽然暌违乐坛许久，不过罗中旭的魅力依旧不减当年。在与歌迷的互动环节上，不少罗中旭的铁杆粉丝也是热情响应，争取和偶像亲密互动的机会，场面异常的火爆。